张小弟。很快的，小弟就知道不可以在花园里头尿尿啦，也不可以抓蚯蚓和鼻涕虫来玩啊，或者捡地上的糖果来吃，更不可以舔小狗狗的毛。可是小弟还有一个习惯改不掉，当没有人注意的时候，他就会用手指头去挖鼻孔，甚至有的时候还把鼻屎吃掉，好恶心啊！波波，给波波念完了。